這架房車4000公里，我們終於到達了新疆，見到了以前只存在於想象中的沙漠、雪山、草原。這片遼闊的土地真的讓人充滿期待。今天我們將要真正開啟在伊犁的旅途，徒步進入森林中，感受新疆初夏的美。大家好，我是七哥，我是何大哥。我们现在呢是在新疆伊犁的拱流县，后面这里啊就是库尔德宁景区。然后呢，我们待会就带大家进去看一下新疆的草绿了沒有，小花都開了沒有。大家都看到前面的雪山沒有，非常之漂亮啊。我們今天呢要從大本營徒步到上面的奇夢德觀景台，大概有個4公里，需要2個小時時間。每次出發，無人機、相機、手機都得全部帶上。來一次新疆不容易，必須好好的拍。對的。另外，我們還準備了一個米物能量柱3合1，以防這些設備沒電的時候，可以及時給他們補電。感覺有點小，夠用嗎？別看它小小一個可以隨手拎起，但是足足有1萬毫安的容量。主要是它來自小米生態鏈，用起來絕對安心。最神奇的是，它不僅僅是一個充電寶，還是個67瓦大畫家充電器。平時我們還可以用它給筆記本和無人機充電，而且它還有可折疊插腳，不用時收回去，放包裡不會刮擦其他物品，簡直是出差旅遊神器。出發了，可能會有點累，但是玩戶外的吧，就得體驗高能量人生。哇，前面這些雪山太美了！你們看，山上的小黃花已經開了。庫爾德寧的特色其實不是大草原，而是這一棵又一棵古老的雲杉樹，非常漂亮。如果說這個世界上還有一個真實的童話世界，那一定是新疆。5月的庫爾德寧是一個拍攝完全不需要濾鏡的地方，花已開，草已綠，而雪山仍然清晰可見。雖然登上奇夢德觀景台的棧道又長又累，但是收穫到的景色卻是物超所值的。朋友們，累是真的累，但是美也是真的美。後面是森林草地，然後往前，哇，雪山太漂亮了。這裡很漂亮，再來給我拍一張。都給你拍了100張了，兄弟。朋友們，在新疆旅遊，這個手機不僅費內存，還很費電，太美了，一直拍停不下來啊。我們坐這裡休息一下，補個電。手機也快沒電了，但是我忘了帶線，怎麼辦？你傻不傻？這個米物自帶伸縮線的。你看，拉一下就行了，總共90公分，你想用多長就拉多長，而且這個線很耐磨。還好，我照片還沒拍過呢。不得不說，這個米物能量柱真可以，輕巧方便，而且充電速度很快。米系機型最高能激活55瓦澎湃秒充，接上手機一會就回血了，體積也只有以前用過的1半。用了幾天，感覺這個小東西真的挺好的，充電快，兼容性強，而且它是有3C認證的，帶上飛機也沒有問題。帶這麼一個出門啊，其他的充電頭啊、充電寶啊、充電線啊都不用帶了，省時省力。走吧，還要不要繼續上？上啊！總體來說，今天爬這個奇夢德的觀景台難度並不高，然後景色呢還可以，草地挺漂亮的，然後小黃花也很好看。走着走着，突然間就可以看到對面的雪山，我感覺還是挺美的。小鹿可以吧？可以。山頭上的視角就是這樣的，雪山、草地什麼都可以看到，然後還有好多的小野花，大家看到沒有？很漂亮。這個景區怎麼玩呢？要麼就是徒步，像我們這樣走棧道爬山，然後要麼就可以露營，要麼就是自駕開車啊，沿着這個景區的道路進來出去，繞着這個雪山腳下，其實也蠻爽的。現在我們已經到了奇夢德最佳的觀景點，大家看一下，整個西天山近在眼前，非常之壯觀。新疆的景色真的沒得說，真的太漂亮了。而且呢，不只是景區裡面，有很多不是景區的地方也是一樣的美。所以說我們這一次來新疆真值了。拜拜。拜拜。